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我又看到那个圆筒似的啊，里边都是一根根像原来那个一个火箭似的啊，一个火箭似的啊，你说，实际上最好的方法应该单只飞行，实际上，最好的方法应该是单只飞行，一个各自独立的飞行，一个各自独立的飞行，也不用旋转了，也不用旋转，可以飞得低一点，可以飞得低一点。因为地球人呢，他是眼见为实啊，因为地球人是眼见为实，你在高空旋转的只掉下来雪，所以他认为纯粹一个下雪而已。你在高空旋转的时候，他们认为只是掉下来雪就是纯粹只是下雪而已。那个雪他们也见惯了，雪他们也是见惯了，只是大一点而已，只是大一点而已，丝毫没有同外星人联想到一起。丝毫没有同外星人联想到一起。你现在那个飞行物飞低一点，看起来大一点。现在你们那些那个飞行物飞低一点，看起来大一点，也没有什么遮挡物。也没有什么遮挡物。这个地球人一看不像飞机的话，马上想到可能是外星人做的。这个地球人一看到没有遮挡物，可能会一下子就想到是外星人做的。即使一开始没想到外星人做的话，只要别人一说外星人，他们马上都把外星人去联想了。即使一开始没有想到是外星人的话，人家一提点的话，他们马上就会往外星人身上想。还有不少的人，他一眼看上去就会认为是外星人的。还有不少人一眼看上去就是外星人的。不像那个雪，你怎么说人家也不会往外星人上去想。不像那个雪，人家你怎么说，人家都不会往外星人身上想。他终于听明白了重新列计划低空，对，低空，密集一点，不用旋转，就直接就飞就行了然后你说还带点声音，还带点声音，没有遮挡物。对，有声音的时候，人家在房间里听到轰轰轰的声音的话，他们跑出来看，一看就看到了。如果一点声音都没有的话，他们很多人就忽视过去了带点声音。对，这样的话他们重新规划了不按原来的样子规划了好，好，对，